你说你不会下载电报，那你就不会关注我，看我往期视频教程吗？有些粉丝说不知道怎么弄中文，也不知道怎么找群，这是我的问题吗？你回答我，我视频里面没有吗？你有来问过我吗？回答我 ！Look in my eyes. Tell me why? Why, baby, why? 更离谱的是，居然还有人电报登录不上，卡在这卡在那，你就不能动动手关注一下我来问我吗？